这部影片呢、最主要是有一个澳洲的一个女导演啊、她拍了一部的《Free China Jump》啊，这部受访的录影带，所以是这样子的一个因缘的哈。所以先把这一段影片因为这篇影片是它是有版权，所以它是用英文发音。但是因为这个版权还没有处理好所以我不能把这一段影片给大家。但是呢，我也准备的可能份数不够多我们等一下再尽量 copy 给大家我大概准备了超过10份左右，可以给电子媒体，是一个影像的记录。这是麦克文先生他提供的3分钟的影片。不过这一类影片因为是原始档案是没有声音的但是我们把它剪辑了大概3分钟左右可以看到这个影像为了节省时间这部影像其实跟这个内容是差不多的各位可以回去做一个参考。那我现在是不是就先放这段影片，结束之后？在4月17号到23号，那么就停留在无人岛那么刚才那部影片里面波涛汹涌所以这个到底他们出现在哪里这是我一直很好奇的地方。但是过去呢都没有人去问过这件事情所以我现在用这个 PowerPoint 跟各位再做一个介绍来我们看下一张因为我很好奇，就是我们这个影片看出来以后呢，我是觉得是很值得看我们可以看到呢，我就问了因为这个 Robin Greenberg 这个录影带是把整个过去的历史做了一个访谈所以我一直想了解说，到底是这个所谓的 No Man Island 在哪里无人岛在哪里我们又比照了相关的一些资料，比如说我们从这个维基上面就可以看到日本人叫做神卡这是尖阁列岛，中国大陆叫做钓鱼岛，我们叫钓鱼台列屿但是不只是一个岛而已在它的北纬呢是25度46分那在东经呢是123度31分这是它的确切的位置这是在维基这个百科上面那他也这个麦克温先生等一下我再跟大家解释一下。麦克温先生有特别提到了他们在1955年的4月19号的时候就到了这边停泊在这边他们有爬上去，19号跟21号两天呢，他们都爬上去了。然后根据他当时呢，因为他当时是必须要用这种观测的，用天象观测的方式就是经纬仪这个方式来观测他就说特别提到了他们就是 exactly where we anchor， 就是确切的就是我们停泊的一个地方那高度呢也维基百科上是标高是323米。公尺跟它的误差呢在10公尺之内，所以是非常清楚那个岛的形状、高度、地理位置但是我们从这个海图上面呢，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它是每一天都有记录的每一天的位置都一个10字的标示出来所以大家可以看到那么一直到这个钓鱼台这边就可以看得很清楚那我们把这个海图呢就跟刚才一样移上去以后把它拉下来大家可以看我们把这个三角角这部分呢如果移上去以后它就跟这个完全一样我们把这个海图呢往下移就可以看到它停泊地方就在钓鱼台
啊，这是非常非常明确的一个证据了啊。但是这段过程啊，过去的历史呢，57年来都没有人来询问，也没有人来质疑啊。所以我纯粹是因为研究上的兴趣呢，把这段历史呢，公布出来，我们回归过去的历史啊。但是我们不管从海图从过去的航海的日志还包括它的相关的描述的日记文献等等以及它这个影片上所呈现的地理环境的特色非常明确的显示民国44年1955年的4月17号到23号，我们自由中国号的6位船员到达了钓鱼台，其中2位船员登上了这个岛。那这边的海域呢，也是我们传统上面基隆、宜兰地区的渔民作业的一个传统领域我想我的说明就到这边。